第7章 WorkBuddy 使用连接器。这一章我们来学习 WorkBuddy 的连接器系统，它基于 MCP 协议，也就是 AI 领域的 USB-C 接口标准。通过连接器，你的 AI 助手可以直接操作外部工具和服务。本章内容分为6个部分，首先理解为什么需要 MCP 以及它的核心特点，然后看 WorkBuddy 的连接器总览页，接着是3个实操环节，加载连接器，用自然语言创建任务，以及验证真实效果，最后介绍如何自定义第三方连接器。整条路线从概念到动手，一气呵成。为什么需要 MCP？ 想象一下，过去如果你想让 AI 连接外部工具，每个 AI 应用和每个工具之间都要写专门的对接代码，10个应用配10个工具就要写100个接口。MCP 的出现彻底改变了这个局面，它把 n 乘以 m 的复杂度降到了 n 加上 m。简单来说 ，MCP 就是 AI 世界的 USB-C 接口，一次开发，随处可用，即插即拔。这个协议由 Anthropic 在2024年底开源，现在已经是 AI 领域最热门的基础设施之一。MCP 有3大核心元语，第一是 Tools 工具，让 AI 执行操作，比如运行代码、创建任务、写入数据库；第二是 Resources 资源，让 AI 读取外部数据，比如文件列表、向量查询结果；第三是 Prompt 提示词模板，提供标准化的复杂工作流触发方式。架构上是客户端、服务端皆有设计 ，Host 是你用的 AI 应用，Client 是内部的连接组件 ，Server 就是每个具体的工具服务。通信走本地 STL 或 HTTP， 数据不出本机，隐私安全有保障。来看 WorkBuddy 的连接器总览页，在左侧菜单栏找到连接器选项，右侧会展示所有内置的可连接器卡片。通达信用于数据分析 ，QQ 邮箱处理邮件 ，IMA 知识库管理文档，乐享知识库做知识协作，腾讯文档在线编辑，腾讯会议管理日程和会议，还有企业微信、飞书、钉钉、TAPD 项目管理等等。右上角有一个自定义连接器按钮，我们后面会用到它来配置第三方服务。第一个实操，加载一个连接器。以腾讯会议为例，步骤很简单，打开连接器管理页，在列表中找到腾讯会议卡片，点击后会弹出一个激活窗口，里面描述了这个连接器的能力，创建和管理腾讯会议，查看日程安排，查看日程并参会等。底部有个绿色的连接按钮，点击即可开始授权流程。首次使用需要登录授权，之后就会自动保持绘画。连接成功后，弹窗的状态会发生改变，原来的绿色连接按钮变成了2个选项，红色的解除用来断开连接，蓝色的去试试引导你进入新建任务页面。去试试是最关键的下一步，它会把你带到任务输入界面，而且你会发现输入框下方已经出现了腾讯会议的小图标，这表示 AI 现在可以调用这个连接器的所有能力了。进入新建任务页面后，你只需要像平常一样用自然语言描述需求，比如输入帮我创建一个明天下午3点的会议，主题叫项目讨论，时长1小时。注意看输入框下方，那里出现了腾讯会议的图标，蓝色小图标，这就是连接器已加载的标志。你不需要知道任何 API 参数或调用细节，只要说清楚你要什么， AI 会自动通过 MCP 协议完成底层调用。来看对话结果 ，WorkBuddy 收到你的请求后，首先确认了细节。他问会议主题是不是项目讨论，时间是不是明天下午3点开始，你想开多久？补充信息后，他直接调用腾讯会议 API 创建成功，返回给你完整的会议信息。时间是2026年7月9日15点到16点，会议号是3866044416，还有一个入会链接。整个过程你只说了2句话。AI 完成了所有技术操作。最关键的一步，真实验证。我们打开腾讯会议客户端，可以看到项目讨论这个会议确实出现在了日程列表中。明天7月9号15点到16点，
会议号386-604-416。这证明了什么？证明连接器不是演示玩具，而是真实可用的生产力工具。AI 通过 MCP 协议在你的电脑上执行了真实的 API 调用，结果直接反映到了第三方应用里。如果内置的连接器不够用怎么办？你可以自定义。回到连接器管理页，右上角点自定义连接器，会打开 MCP 服务管理面板。这里有3种添加方式：搜索已有的服务器、手动配置地址和健全参数，或者浏览 MCP Hub 社区市场找现成的 server。重要提醒：自定义连接器的访问范围完全由用户自己控制，敏感数据不会离开本机。本章速查，一句话记忆 ：MCP 是 AI 的 USB-C 接口，连接器就是封装好的 MCP server， 加载即用，自然语言调用。3大元语记一下 ：Tools 执行操作 ，Resources 读数据 ，Prompts 模板化触发。操作4步走：打开连接器管理，点击激活新建任务，输入需求 ，AI 自动完成。核心数字：集成复杂度从 N 乘 M 降到 N+M，3种核心元语。本地通信优先保证隐私，即插即用零编码门槛。第7章 WorkBuddy 使用连接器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回顾本章5个要点：第一 ，MCP 是 Anthropic 开源的 AI USB-C 接口协议；第二，3大核心元语覆盖执行、读取和模板化触发；第三，连接器就是开箱即用的 MCP Server。第4，自然语言调用就能让 AI 通过 MCP 完成真实的外部操作。第5，自定义连接器让你能接入任何支持 MCP 的第三方服务。下一章我们将进入第8章，学习如何把小程序和 IM 助理接入 WorkBuddy。